这个是广东版比夹的。你跟我比夹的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？盘点全网，你跟我比家家，看看谁才是你心中的完美家子。四川版，你跟我比家家，还要跟我比绿茶，请你给老子盘，我实话比你实话，我欲望能不欲，我确实比你无敌。好事猎人的主题，哪个是狡猾的妇女？嗨起来！姐姐跟我比家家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刻给我爬，我丝袜比你的丝滑，我欲望能捕鱼，我确实比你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的狐狸？哎，等会儿我看看。广东版，这个是广东版比夹的。你跟我比夹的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即跟我爬，我丝袜比你丝滑，我鱼网识暴雨，我确实比你 cute。 可是猎人的主题，你是狡猾的主题。哎，等会儿我看看。我短裙比他短，跳舞还比他新鲜，我识玩金铲铲，你条粉肠都不识玩，今夜星光闪闪，爱就要用力表演。哎呀，不走啦，拜拜。娃娃版，你跟我比家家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刻给我爬，我丝袜比你的丝滑，我渔网能捕鱼，我确实比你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的狐狸？哎，等会儿我看看。马来西亚版，马来西亚甲子申请出战。你跟我比家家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刻给我爬，我丝袜比你丝滑，我渔网能捕鱼，我确实比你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小狐狸？东北版，你跟我比家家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刻给我爬，我丝袜比你地皮滑，我渔网能捕鱼，我确实比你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的狐狸呀？等会儿我看看。奶星版，你跟我比家家，还想跟我比绿茶，请立刻给我爬，我丝袜比你的丝袜，我渔网能捕鱼，我确实比你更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的狐狸？哎，等会儿我看看。山东版，你跟俺比家家，还想跟俺比绿茶，请立刻接俺爬，俺丝袜比恁的丝滑，俺欲望能无欲，俺确实比恁无敌。 cos 猎人的主题，谁是狡猾的狐狸？哎，等会儿我看看。俺短裙比他短，跳舞也比他带干，俺会玩金铲铲，跳饼干恁算哪一款？我吃光太傻，俺就要用力去喊，不能玩太晚，抱歉俺有家长管。看怎么事呢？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点赞收藏加关注哦。